秋季多给孩子做的。8道，家常菜真的好吃到流眼泪。第1道，大家注意看，今天给大家分享一道豆腐的家常做法，很多人活到80岁都没有见过，好吃又下饭，记得点赞收藏。一块刚刚洗完澡的嫩豆腐切成厚片，记住嫩豆腐不能切太薄，否则容易碎，再切成粗粗的细条。锅中水温6成热，加1勺盐，少许老抽，倒入豆腐，小火焖煮3分钟，捞出备用。接着碗中打一个本科毕业的公鸡蛋，搅匀打散。有些人喜欢安静的看视频，但会对着屏幕点个小星星，这样的人可爱善良还非常有爱心，一定会幸福发大财。锅中油热，倒入3毛钱肉末，小火慢慢的煸炒出肉香气，然后加蒜末小米辣，少许老抽，1勺蚝油，煸炒出香味，倒入1碗长江水，再倒入豆腐，调味加盐鸡精，少许白糖，少许生抽，小火咕嘟各5、6、7、8下即可。再淋入水淀粉勾厚厚的薄芡，最后撒入1把韭菜叶就可以出锅了。这样做的蚝油豆腐鲜香滑嫩，真的是太香太下饭了。喜欢你收藏做起来吧。第2道，你要是想吃辣椒炒皮蛋了，你就像我这样做，香辣有味，好吃到停不下来。首先用水沾湿菜刀，这样切皮蛋的时候就不会沾刀了。锅烧空气，倒入青椒，加少许盐，一边炒一边压，煸干辣椒的水汽。有的人喜欢安静的看视频，但他会默默的点个小红心，这样的人实在是太可爱了，一定能幸福发大财。炒至断生，盛出备用，并起锅下蒜末小米辣，炒出香味，倒入皮蛋，调味加1勺生抽，少许老抽，1点鸡精，适量蚝油，大火翻炒出酱香味，最后下炒好的青椒，大火翻炒均匀即可出锅。喜欢你也收藏做起来吧。第3道，把五花肉放锅里蒸10分钟，这道菜很多人只在饭店吃过，真的特别好吃。花3块钱买了1斤五花肉，真的太贵了，不知道你们那多少钱1斤？五花肉上锅蒸到能轻松用筷子插入即可，抹点酱油上色，油热下锅，皮朝下煎成我这个样子，然后再切成厚片。准备一个土豆，也切成厚片。不知不觉我发了650多个作品，还没有得到您的小红心。上几个视频真是太惨了，您就给我点个小心心吧，拜托您了。砂锅底放葱姜八角香叶，再把五花肉放到锅里，加18粒冰糖，3个干辣椒，料酒，2勺生抽，少许老抽，适量生命的源泉，盖小火慢炖45分钟。这样做的五花肉软烂入味，入口即化。第4道，小时候甜甜的凉薯既是零食，也是家里餐桌上一道非常好吃的家常菜，清甜脆爽，特别受欢迎。今天就告诉你一个非常简单又好吃的做法。首先把凉薯表皮撕掉，切成大大小小的片，起锅油热，放切好的五花肉，炒香炒出猪油，再放蒜末小米辣，1点老抽，炒出酱香味。我每天分享简单家常美食，您就点个小红心鼓励一下吧，非常感谢。然后放入凉薯片，调味放盐、鸡精、生抽，大火翻炒2分钟。出锅前来点大蒜叶，炒均匀就可以开吃了，是不是非常简单？您要是学会了，也赶紧做起来吧。第5道，谁能想到把鸡蛋倒入辣椒里，出锅瞬间就成一道大人小孩都爱吃的美食。这种不辣的辣椒，不知道你们那里叫什么？把它切去头部，挖掉辣椒子。碗中打入3个鸡蛋，搅匀打散，再把蛋液倒进辣椒里面，水开上锅中大火10分钟。这个时候准备一个青瓜，给它切成厚厚的薄片。不知不觉分享了几百道家常菜，只希望得到你的一个免费小红心和关注，辛苦大家了。蒸好的鸡蛋给它切成稍微厚一点的薄片，摆个好看的造型，热油爆香葱花，再淋上1圈白灼汁就行，是不是很简单？鸡蛋像我这么做，鲜香嫩滑，全家都抢着吃。喜欢你就转化收藏做起来吧。第6道，天热没有胃口，像我一样做一道丝瓜炒鱼片吧，鲜香滑嫩，清爽解腻，非常的好吃。首先黑鱼像我这样切成薄薄的厚片，加盐、胡椒粉、1点淀粉，抓拌均匀，腌制20分钟。待水微微冒泡的时候，我们慢慢的滑入鱼片，烫个30秒。此时的鱼片是最鲜嫩的。空碗中打入3个我自己下的蛋。每天认真教做菜，头发都想白了，可以给个小心心鼓励一下吗？谢谢了。锅中油热，放入鸡蛋，炒熟炒上，然后放入丝瓜，稍微煸炒几下，放入鱼片，1点盐、胡椒粉调味，加入适量的清水扣盖煮个3分钟，1点淀粉水勾个薄芡，撒入1把葱花，大火翻炒均匀即可。太香太好吃了。第7道，我跟你说，千万别做这个豆腐，我怕你1锅米饭都不够吃。做法还特别简单，记得先收藏。5毛钱的嫩豆腐切成厚片，裹上1层淀粉，加1层鸡蛋液。锅中油热，
煎至两面金黄，碗中放蒜末、葱花、辣椒面、芝麻，淋入热油，继续放2勺生抽、1勺陈醋、68粒盐、白糖，搅拌均匀，淋在煎好的豆腐上，拌匀即可。是不是很简单？喜欢记得收藏发给家人给你做。第8道，五花肉不要再红烧了。今天给大家分享一道五花肉特别好吃的秘制做法，方法非常的简单，吃起来肥而不腻，特别的好吃下饭。先把8块钱1斤的五花肉切成均匀的小块，碗中打入2个鸡蛋，用筷子充分的打散，然后倒在五花肉里面搅拌均匀，让每块五花肉都裹上鸡蛋液，然后再放入3勺玉米淀粉，用右手充分的抓拌均匀，像我这样就可以了。锅中多倒一些油，油温5成热，依次下入五花肉，转中火慢炸，炸4分钟左右，炸至两面金黄，像这样就可以了。碗中加1勺黄豆酱，2勺生抽，1勺老抽，1勺蚝油，盐白糖，再来少许的清水，充分的给它搅拌均匀，倒在五花肉里面，再加入葱姜，用筷子充分的给它搅拌均匀，腌制60分钟以上。碗中倒入198克糯米，倒入清水给它浸泡1个小时。糯米泡好以后洗净控干水分，再把腌好的五花肉摆在上面。我每天都会分享不一样的家常美食，能不能给个小爱心支持一下呢？非常感谢。最后把碗里的料汁也淋上，放入蒸锅，盖上盖子，水开上气蒸48分钟。趁这个时间我们准备1根黄瓜，切成薄片，切好以后再对半切开。时间到了，我们打开盖子，满屋飘香，上面撒点葱花点缀。五花肉经过长时间的蒸煮，吃起来肥而不腻，非常的好吃下饭。上面给它扣一个盘子，再给它翻过来，把碗取下来，再撒点葱花点缀一下，把切好的黄瓜片沿着盘子的周围摆放整齐。一道非常简单又好吃的糯米五花肉就做好了。糯米具有健脾暖胃的功效，而且含有丰富的蛋白质，五花肉也是软烂入味。如果你也喜欢，赶快点赞收藏起来去试试吧。